那一年迷上了郭富城，于是梳了一个和他一样的头发，不明白刘德华和关之琳为什么就不是情侣啊。直到赵雅芝和周润发，一个变了白蛇，一个白了胡茬，当着蹦蹦跳跳的小虎队，围着那哥哥们陪着皇阿玛。当我抱着吉他在唱起黄家驹，如今的孩子已不知陈百强，我的未来没梦见张雨生，师生已不再有梅艳芳。我永远记得最好的张国荣和最初的梁朝伟，感谢周星驰陪着我的年少，我欠你一张电影票。今天我